举起手。啊！不好意思，太太，一场误会。保持联络。一宗导致3人死亡的隧道爆炸案已经证实，3名死者包括工程顾问公司 Trinity Engineering 的2名高层和1名安全顾问。我找你真的有急事，救我！她的确是你双胞胎妹妹。那死因呢？心脏病？不是，是整颗心脏不见。我取出心脏就被人拿走了。这个女人谁带来的？清道夫了。清道夫？职业杀手啊！认得我吗，清道夫？喂，我找王先生。他在忙，现在没空。你哪边找他？我是利民拓展部的，是有关 Trinity 昨晚那份标书的事，很紧急啊。这样。报告看起来没可疑，不过种种迹象都显示这案子很有可疑，是有人制造了意外来杀人吗？别吵了，出去做事。总之我不会放弃。Trinity 一直是利民聘用的工程顾问，所以我觉得整件事一定跟利民有关。利民集团总裁应该没有人不认识涂先生。你叫？我叫梁希。文诺，您到底喜欢我哪个女儿？当然喜欢你这个女儿了。我爸累了，我们还是走吧。以后你要好好照顾阿七。放心吧，伯父，我会好好照顾她的。不对，你根本不是梁希。喂，事情解决了吗？解决了。喂，怎么了？袁警官，是我，你别说话。刚刚进你房间的那个人，就是 CC 出事那天我见过的可疑人。张建国，别一错再错，说，是谁杀了我妹妹？我只知道有一家叫利民的香港公司，其他事我什么都不知道。这次我动用全部人脉，帮你借用梁希的身份去香港调查，这件事绝对要保密。我保证所有帮忙的人都信任我。我也帮你 renew 了梁希的 passport， 样貌和指纹都没问题，也准备了新加坡医院的病历纸，证明你发生过意外，导致记忆有轻微影响。张太太，还认识我吗？给你介绍我女朋友，进来。我女朋友梁希，她不小心受了伤，住这家医院，今天能出院了。七姐，好久没见过她了。你终于回来了，梁之华，剩下的全是你的。谢谢希姐。诶，为什么希姐你要叫我们全名那么奇怪？这个地方那么偏僻，还有3辆车经过，肯定有问题。这一辆是 DQ1 的 MPV。